来看台南市东区一栋3层楼高的透天厝，透早4点外火烧，消防队是爱因先闭点2楼的房间等待救援。消防人员到现场了后，也顺利把3个伫2楼的民众拢救出来。消防人员赶到现场，规栋厝已经咧庆乌烟，警消分2路，一路破门拍火，另外一路紧冲去2楼，因为收到通报，阁有3个人也要走出来。踢的啊，嘿啊。啥物踢的？因为恁有法度有布啊，啥物就先踢的，踢落掉，莫有芳，安尼啊，莫有烟走哩。排烟了，落来带人。门口阮有好好无？阮拢好啊。受困的在中间跟后面的房间。好，我们跟消防人员已经说你们的位置了，等待我们的消防人员接触你，好不好？不要紧张，他们要破门进去。加在就是有卡这通电话，厝主翁仔某甲后生当时分别伫2楼的2间房间内底，报案的时听消防局人员的电话指挥，正确避难，才会当互救援行动这样顺利。比如说他的受困位置、受困人数，然后现场的状况，比如说他有提到他开门出去都是烟的，然后窗户外面也都是烟，那我们就才请他就地避难，对他的安全是最保障的。现场救灾第一线人员因为已经有确定住户等救的所在，得性面搭送了及时，顺利把3个人拢救出来。那他们也很冷静的，就是接受我们勤子的一个引导，就关门重点是关门就地避难。我们勤子就是很明确跟我们说，大家在受困在2楼。消防初步调查，应该是对1楼的工具机台甲水族箱仔附近导火，详细原因等待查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